你一个医师搞到要去关，那这个其实有时候是你态度上很重要的一些问题。那我当法官的时候，我就看到这个他的女儿哈、哦、来告我，一看到他的女儿真的很可怜，各位，那个头发就是散乱，然后人就很憔悴。你这个官司已经打了五六年了，我相信你只是想要得到一个真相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？只是说他没有意识。那么呢，各位，那个医生去了以后就站得远远的，都不敢接近。我就走到那个妈妈的那个病床，我牵起那个妈妈的手，我跟她讲说。那么颜回把头问老师说，老师，是怎样83也等于23呢、啊？孔子说这简单呐、啊，83等于23，你不过输掉。各位同学，我们呢今天来跟各位呢讲一说，我们碰到困难问题，或尤其是碰到官司的时候，我们经常会处于很无助的状态，或是说我们会选择逃避的状态。那这样子的，怎么样去处理一件事情，蛮重要的哈。因为我从年轻的时候20几岁当法官，到现在60岁左右还在当律师。碰到非常非常多这种案情，所以我们在人生的体验上就会产生，哎呀，怎么会有些人是这样子说？譬如说有一个医师，因为医生呢，他们都是社会上最 top 的人，所以呢，这个医生呢，经常就是说讲话都是别人听他的，他都不听别人的，哦，所以呢，他们就是会常常以自己为中心。那么这种情形是。有三种人呢，他就是不听人家讲话。第一种就是职位越高的人呢，越不听人家讲。第二种是哈，学历越高的人越不听人家讲。第三种是年纪越大的人呢，越不听人家讲。如果你的职位没有很高，啊，这个学历也没有很高，那如果你还不听人家讲，那就是表示你年纪大了。哦，所以我来讲这样的一个事情，有一个医师呢，他。就是比较忙，他请这个护理师呢，就帮他在应付这个病人。那护理师可能就是说比较快一点，他反正医师都开那个药嘛，所以他就帮病人就是看了看，就帮医师打一打，那医师再签名这样子。这个情形其实呢，牵涉到就是所谓的医师法28条有没有秘医的行为。那他可能有时候跟客户有一点。争执，所以他可能被人家检举了。那各位，大部分我们碰到被检举的人，大概都是反弹，哦，被检举的被移送。那被移送的时候，他一定是反弹呐，啊。那我就会去找律师。各位呢，请问司、事跟公这三个字怎么分？工人就是假狼崩还狼崩，我叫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啊。可是事是来辅佐他的，各位，师是来指导的啦。所以呢，我们去找医师，医师比我们病人更了解他的专业，所以医师给我们看啊，看一看，他就说啊，到旁边去拿药就好了。那我们会不会跟医师讲说啊，医师我怎样怎样？医师跟你讲说，你不是感冒了，你是肺炎，好不好？就像我们很多医师，他不讲话，他那个就是你手伸出来，他就叫你去。缴200块领药啦，所以各位呢，像这种私呢，并不是说一定要别人讲什么，那我就跟着你去做。这个私是因为专业上比他更高，他去指导他，所以律师、医师、老师都是要去指导别人的人。那如果我们都听他讲的话，那这个情形你就不是私了嘛，你可能就是公。最多你是辅助他是事，但你不足为称为师啊。所以各位呢，我们经常呢在当律师的时候呢，很多的当事人他说我没有罪，我无罪，那我这个当律师的跟你看了你这些证据以后，发现说你根本这个情形是有罪的。你当事人说无罪，那我跟你分析了以后，我觉得说你这个可能哈有罪的几率90%以上。律师是要告诉他说，你应该在法庭上认错，然后呢，我们帮你争取比较轻的处罚，譬如说缓刑，不要判罪，然后将来你还可以拿到良民证。各位，像这样的一个事情的时候，
那我请问各位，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建议他，对不对？我们如果跟他讲说，哎，我看你这个是脱不了了，大部分的当事人就会觉得说，你这个律师呢不听我，所以他就会请别人了。那请别人，那一直无罪在办。当时我当法官的时候，发现说，啊，你是有罪的，你一直辩，然后传东传西，传了那么多证人，你浪费我的时间。各位，我们法官也气在心里，你敢浪费我的司法资源，那我呢将来就以你毫无悔意呢判重一点。就会变成你在为难法官了嘛，所以像这种情形的时候，我们看到好多人请律师呢，不是来帮忙的，而是来害他的。所以像这样的一个情形呢，我们就看到这位医师呢，他其实只要去认错，然后把他的管理再加强一下，或许法院就会给他缓刑，甚至于说在刚检察官调查他的时候就缓起诉了啊。可是他呢？就是很喜欢辩，那么呢，尤其这个医师呢，永远都认为他是对的。后来这个医师就被起诉了，起诉了以后，他又在法庭上一直辩，律师也跟着他一直辩，一直辩，最后呢，这个医师呢被判决违反医师法要去关了。各位，那你一个医师搞到要去关，其实有时候是你态度上很重要的一些问题存在，所以我们怎么样解决这个事情的问题呢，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譬如呢，我以前在当法官的时候呢，有碰到一件事情。在过年的时候，那个妈妈呢出去买菜，结果被人家撞了，就送高医急诊室。那各位呢，过年的时候呢，医生哦是最辛苦的哈。那么呢，急诊室满满的是人。那各位呢，在急诊室里面，医生是先救那个不未哀，还是先救那种会哀？对，你哀很大声，那个医生是认为说应该是还好，那么一定是先救那个未哀。这个急诊室的医生忙不过来，那他的母亲呢，也因为比较没有受到及时的照顾，所以他的母亲变成植物人。那各位呢，家属就非常不能够原谅这个部分。那家属去问医生的时候，医生都躲起来说，我不知道啊等等，他就赶快找医院，那医院就请律师呢，就开始跟这个家属打。那家属呢就告他呢过失致死。各位呢，现在医生呢都在除罪化，所以呢大部分这个告医疗纠纷到检察官来的话，大部分送医事审议委员会就会变成都是不起诉。那不起诉再议了以后，发回更审，然后再查一查，还是没办法，这还是不起诉处分。因为他们认为说这个医师培养不容易，他也没有很明显的过失，那么再加上医师反正一碰到医疗纠纷就反弹，说为什么要拿刑法来办我们医生，我们医生是救人的呢，怎么会这样。可是各位，这个法律有时候是备而不用，你如果没有这个法律的话，医生就随便乱弄了。所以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他法律有他必要性。那各位呢，来了，虽然不起诉，但是民事的我还是可以告你过失侵权行为。那我当法官的时候，我就看到这个他的女儿哈、来告。我一看到他的女儿真的很可怜，那个头发就散乱，然后人就很憔悴。我看了以后，我很心不忍，我跟他讲说，你这个官司已经打了五六年了，你一直都这么坚持。我想哈，我知道你的痛，因为什么？我相信你绝对不是为了要勒索医生，不是为了要钱，你才这么坚持要告医生跟医院。我相信你只是想要得到一个真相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好，再来，你如果这么坚持告医生，也只是说让医生呢将来不要有这样子的错误或疏忽再犯，可以保护更多的人。如果你只是为了要钱，你不必坚持到这样把自己过成这个情况。对，那个当事人呢，一听了我这样跟他讲了以后，马上那个眼泪就流下来，就嚎啕大哭说，他从他的妈妈变成植物人照顾他妈妈到现在，从来没有人能够讲出他心中的话。所以他跟我说，就
今天第一次我听到有人能够体会到我的心情，说我们不是要来跟医生死要钱的这样子。那我就跟那一边医院的医生讲说，是不是可以请医生呢出来把这个事情化解，而且这已经五六年了，妈妈也植物人，就是这样。所以我就跟对方的律师讲说，我们这样好不好，就是说请医生呢到养护中心来看他，然后呢我们当事人只要象征性的医生给这个家属致意一下。各位，这家属是求偿1000万的，在我的处理调解之下，变成医生这边只要付36000块钱就可以了。我们就把这个医生呢跟家属呢邀请他们到那个养护中心来。那我跟他讲，你们一定要来，因为我法官也会到，我要去勘验，去理勘这个部分。那我们就到了那个养护中心，各位，我们就看那个妈妈呢被这个女儿照顾得非常好，也没有褥疮等等，那整个脸的脸色都还很好，只是说她没有意识。那个医生去了以后就站得远远的，都不敢接近。我就走到那个妈妈的那个病床，我牵起妈妈的手，我跟她讲说，妈妈，你早在这里，女儿把你照顾得这么好，我相信哦，你呢也不希望你的女儿再过得这么不好。那我相信呢，你也不希望你的女儿再去告医生，你希望你这个医生能够再去救更多的人，你这样子的话应该是会有价值的。好啊，医生呢现在拿36000呢来这里呢，要跟你安，就是来看你，来安慰你。我就把那两个医生叫过来说，来来来，把妈妈的这个手牵一下，再跟他妈妈讲说，哎呀，妈妈谢谢你。各位，在这样的一个化解之下呢，这个家属后来又把这36000呢捐出来给弱势的团体。所以各位呢，有时候碰到问题的时候，用比较诚恳的态度，用比较好的态度去解决它，其实呢是对的。好，这个社会需要一个比较圆满的一个处理。像医疗的这种纠纷呢，其实家属需要的，其实他是需要说，我有没有被好好照顾。那么如果纵使你有疏失的话，好好去跟家属谈，这个也会化解的。但是呢，免不了家属一时情绪激动这个情况。当然社会上有各式各样的人，但是大部分的人在刚开始的时候都会冲突，会各持己见。但是因为你越退缩越变，越那个不愿意去面对，可能这个事情就越僵化，又越激烈，越对立。所以呢，我们经常碰到这样的一个事情。因此呢，我以前在当法官的时候，我常常就会写权利告知书，告诉他说，某某人你现在被起诉在案，那么请你仔细看看起诉书，如果有问题你就打问号，如果没问题你就打勾。假设是窃盗罪，最轻本刑是5年以下有期徒刑，但一般法官不会判这么重，刮胡红字请放心。那如果你有认错而没有前科的话，也有适度的赔偿别人，那你可以获得缓刑的机会，缓刑2到3年或2到5年期满的话，法律不会再追究你，你呢将来还是可以拿到良民证，不影响你的考试、升学、移民等等。但是如果呢你呢有犯错而一味狡赖的话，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检察官会以你毫无悔意而请求从重量刑。如果你被判7个月以上的话，刮胡红字就一定要关。像这样的事情，法院的传票连这一个权利告知书都寄给我们的当事人。那开庭的时候来了，我就问他说，哎呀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的权利告知书啊？那个当事人就讲说，报告法官，我有看过了啊。我说你有没有去问律师啊？你要请教具有法律专业知识而人品正直的律师啊，千万不要随便相信黄牛，以免被骗，还把案件闹得更严重。这个我在那个权利告知书里面都会有写，我用很人性化的东西去跟他讲，结果他就讲说，报告法官，你给他判卖关得二，我都承认。
各位，那像这种事情的话，如果他真的是有错，他愿意承认的话，我们法律会给他机会的。我们最怕的是，哦，都没有没有，那我们传了很多，掉了很多录影带等等，那他就是有，那各位这时候不是僵住了吗？就对这种不愿意认错，也不愿意去弥补的人呢，我到底要不要判他去关呢？各位呢，像这样的情形，司法里面他重要的是沟通。那么很多的事情在法里面其实有很多可以去努力去运作的部分，所以碰到这样的一个官司或事情，我们不是一味的否认或一味的辩，反而事情会把它闹得更严重。我们常常在讲，我有这样的一个年纪，也处理过这么多纠纷，从法官到现在呢，将近三四十年，处理过我们政府机关还有很多很多的纠纷。其实一个圆满就需要有83等于23的这个素养，然后知道我的粉丝都知道什么叫做83等于23。83等于23就是沿回到菜市场去买菜，碰到一个卖布跟买布的在吵架，那么卖布的说布1尺8块，3尺24块，买布的说23块，颜回说你要不要熬一口啊，结果呢这个买布的说你想他说我孔子的学生颜回你不认识我，他说对我不认识你，但是你老师我认识，结果颜回呢公亲变属主啦，就跟买布的人吵起来了，说83当然是24啊，怎么会23？买布的说不然你找你老师孔子来评评理，看83是23还是24，两个人跑到老师那边去了，老师竟然说83等于多少？23，因为他们在那里赌说，如果83等于23的时候，我就输，我的顶不要赏你，我83等于24的时候，我这条头斩给你。那么孔子听他们修书安呢，竟然说83等于23。颜回呢无奈这顶帽子就给了对方，然后呢对方就扬长而去了。那么颜回我逃门老师说，老师想那83等于23呢，孔子说这简单啊，83等于23，你不过输掉一顶帽子，如果83等于24，对方是爱输一粒头呢，是头重要还是不太重要？所以各位，我们常常讲，在一个独木桥上有两个人呢相遇了，一个人是罹患癌症没过多久就会死了，另外一个人呢他家庭美满，有房有车，那么事业也还好，在这个独木桥上大家碰到了，请问谁要让？一定是什么有的人才要让，越有的人，不管是心灵上越富有，钱财上越富有，各方面越富有的人越要让，因为我们干嘛把我们的幸福陪在不应该的人的身上？所以各位呢，这个就是一个所谓让的哲学，这个让呢是在维持我们更多的一个价值。我们碰到不好的人，我们碰到垃圾人，我们当然是闪他让他，而不是把我们的精力时间投进去。所以各位呢，像我们这种年纪，我们都会讲说，我还有更重要的事情，我不愿意在不好的事情上纠缠，我们会采取比较让的一个态度。那么这个也是我们经营事业还有在为人处事方面呢，必须要去努力的一个方向了。以上。